大家早上好，我是芳姐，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要做的事情就是怎么的？我要打电话预约到法兰克福的那个，就是中国驻德国大使馆打电话，问我的护照啊。我的护照的话是到明年3月27号就过期了，因为疫情的原因嘛，就是回去啊办事情肯定会有一点不顺利，因为要隔离期也不知道多久。就是一个未知数嘛，就是，但是的话，就是到明年3月份，也就我要回去的话，也就剩下5个月的时间。5个月的时间里，如果签证时间长一点的话，那就更麻烦了。所以我问一下，就是还有7、8个月时间的话，我的护照能不能换一本新的？所以要打电话问。哎呀，最好是换。可以换新的，然后把我到美国的签证啊，有10年了，到哪里的呢？2029年的，2029年的签证，你说到美国去弄签证也要跑一到法兰克福一趟，所以挺烦的。所以啊，就是所有的事情你得问好了。还有我要问一下，我要是到中国去，必须要直飞吗？直飞的话，机票很贵。我们看了一下，9月份的机票差不多5000欧，5000多啊，不是5000，是5000多。直飞，因为它不允许第三国嘛，到入境的话，那只能直飞，直飞就很贵呀。看来我在干嘛呢？把这个水弄了，所以回去一趟也挺烦人的。哎。不知道你们谁能知道会给我一点信息？回去像华人的话，像我们回去，必须要直飞还是可以从第三国飞？因为直飞太贵了，像飞到香港啊就便宜，然后香港再转到国内，就是时间长一点，要在香港机场等很长时间。你说想想看，你说买张机票直飞的5000欧，何必呢？5000欧，5000就算5000吧，就4万块钱。你说我回来一趟再4万，加我女儿再一趟再4万，12万，什么东西还没办呢？12万，你说你在国内再待的这段时间呢，差不多要等于说要20万人民币。你说说看，你说怎么这才能把这个钱给赚回来是一件事儿。咱想想都头疼。太难了，难呐，太难了！现在骑自行车去，今天天气很好啊，这个花开得好大呢，是吧？哎呀，大使馆9点钟才上班，所以呢，等到公司过后再给他打电话吧。只有2个多小时，2个半小时时间营业，9点到11点半，我要骑我的宝马去 S 班那里去。今天是我们这所有的生活垃圾都收的。除了纸啊，纸是每个月收一次。今天晚上吧，我老公的发小过来，就是上次带我们家来的帅哥他爸爸，到我们家这来。他是出差顺道过来的，上一次来还是3月份吧，好像是。关于昨天说我们家那个车子被帅哥开的，我们家的车子呢，他已经开了25万公里了。它属于一辆旧车，但是呢，你要熟悉它，要慢慢缓缓的开，不能那么急，因为新手嘛，肯定一会儿急刹车，一会儿停启动啊，各方面不一样。他嘛就新手，本来呢就快要坏了，如果慢慢开呢，还能坚持个把，就是一两个年头，被他那么一开，直接报废，是减震器什么的。4个减震器都换，所以呢，也不完全就能怪他。这样子换了之后，我们家可以开很久。哎呀，今天等会儿试试看，在车子里头，S 班里头能不能打电话？打电话呀，打电话。我突然看见人家这里头有。百合，香水百合开了，好漂亮！哇，这家里头的花真漂亮，这个花园太美了。啊，
我也想要这样的花园，多漂亮啊！哦，真漂亮。到了公交站台那等，看看我今天受伤了，看这个地方，疙瘩，这个地方，手上很脏吧，很累吧。所以大家现在看到就知道为什么那天我宁愿选择走三个半小时回去也不愿意打车，我挣的都是辛苦钱，你让我再把一天白费就为了打个车，打死我都不愿意。公交车又错过了，要等了，等到还有半个小时吧。明天给大家看看我买了什么样的包，还有一些拿不了，还在公司里面拿出来呢，因为提不了了，太重了。从公交车下来了之后，现在我要去 S 班坐地铁，看看这个花真漂亮，哇，真好看，怎么这么漂亮呢？非常好看，那种也不是紫色的，它也不是薰衣草，是不是很美？哇，这是什么花？不知道，反正不是薰衣草。我闻一闻，没香味儿。哎呀，人家长得怎么这么好看呢？真是太好看了。再好看也得要回家呀，又不能住在这儿，坐车子还有几分钟才能到。哦，快了，马上到，还挺快的。哎呦，马上来喽！现在已经9:01了，刚坐下来一会儿，车子就来了。我住的这个地方现在只有一班从市里头过来，以前是两班。到了，我要骑我的自行车回家。这是他们这里的蹲了快餐店，土耳其烤肉店。看我的小宝马在这儿呢。到家没饭吃，午饭没吃，晚饭没吃，早饭也没吃。所以我觉得这就是我的德国人，我已经变成德国人了。Now I'm like German. Brauche kein Essen nur Bier. 现在你是德国人。看看。这是什么金汤力，我老公的代客之道，让我来做。不过有这个去的吃比较好一点，让他哎呀累得要死了。好了好了，今天晚饭也没吃，喝一瓶啤酒就够了，明儿可以好好休息休息。祝大家晚安，咱们明天见吧，拜拜。